请问你觉得农村人和城里人有什么区别？嗯，农村人有钱了去城里吃大餐，城里人有钱了去乡下吃野菜。农村人有钱了去城里买住宅，城里人有钱了去乡下修坟地。农村人闲得没事儿去城里逛商场，城里人闲得没事儿去乡下郊游。农村人喝点酒图享乐，城里人酒喝多了去卫生间吐了回来接着喝。农村人干活累了蹲路边歇会儿喝碗凉水叫享受，城里人身体闲了去健身房再来两盒牛奶叫享受。农村人吃白菜挑个儿大色艳的说是口感好，城里人吃白菜挑蔫巴巴带虫子的说是绿色无污染。农村人建房子爱照着城里的样子说是农村现代化，城里人建房子爱学农村说那是花园别墅。农村人养条狗叫大黑，负责看家护院，城里人养条狗叫小白，跟照顾儿子一样。农村人相信远亲不如近邻，爱端个饭碗到处串门，连吉里外的老王家有几口人都了如指掌。城里邻居之间可能老死不相往来，人坚守自己的独立空间，一到家就关门闭户，几年的邻居还是形同路人。农村人不懂感情，夫妻大多都能白头偕老，城里人自称感情动物，离婚率却年年攀升，他们说这是追求爱情。农村的孩子大多在城里，城里的老人大多在农村，所以农村人的梦在城里，城里人的根在农村。